哎呦牛！你，哎你，响不响？哎呦牛！哦，喷防锈剂它也响啊。搞错了，再来。给起涌泉。这样子不响了，搞个毛！不要看，等一下砰了一声响了吧。别打了，别打了，哎，太危险了。我们的民宿和木头板的不一样。那怎么搞？一样，相关在一样读书的时候不一样。哎，一样改一样嘛，就让你拿起来咯。你也可以上这个棍子，什么都是牛的哈。牛的就是放子弹的，就是那里垂直打，垂直打你那个力度好一点。对吗？啊，是的，去吧，往地下。以前我们读书的时候，那些士干部的儿子，读书都没得教小学，好多拼音都拼不懂，那个协商都要教了。我们读书的时候，那个校长都不会说普通话，来讲一个。我发这个要不要拿？这台吊顶神器刚才用户在马路外面大力捅了几枪，这里面的子弹还是卡在里面，没有出来。子弹卡在里面确实是非常之危险。他让我看一下，我一拆出来，里面都锈死了。现在喷了点防锈油，看看能不能拆得出来。到处都是生锈的。这个插销也生锈。如果里面的降针不活动，那肯定是不会响的。但是这个子弹跑到里面去，不出来，有时候可能一看就打出来，把自己的眼睛都打着，这确实是太危险了。